香酥煎饼卷，这个是黑芝麻香蕉馅的，这个是咸蛋黄肉松馅的，这个也好香，就这个渣渣，看，超级酥。买的广西高山甜香蕉熟了，消耗一下，取一张杂粮煎饼剪开，一分为二，一半涂上黑芝麻酱。黑芝麻酱还是用葛简顿这个零添加的有机黑芝麻酱，香醇又细腻的，搭配香蕉，这俩就是绝配。夹在吐司里好吃，包在这个煎饼里更好吃。另一份用微波炉叮了几颗咸蛋黄，加点肉松和沙拉酱，也是用同样的方法卷起来，放进空气炸锅里180度，反正面各烤4分钟就行了。今天的水煮蛋这个满分大黄也是忍不住想给你们看一下。